亲节。母亲节呢，不是教会的节日，但是母亲节是由基督徒提议发起，在美国首先创立，现在变成了世界上一个很普遍的节日，大家都接受的节日。母亲节呢，不是圣经里面提出来的，但是母亲节是合神心意的，是符合圣经的教导的。我们感谢神，神在创造的时候啊，还没有造出一个泥人亚当来之后，然后就克隆，嘣嘣嘣嘣一大堆亚当。如果那样的话，我们今天一屋子亚当可能会不怎么有意思，很闷，没意思。但是神造了母亲，造了女人，第一个母亲。神造母亲的目的是要让世界有一个充满着爱和温馨这样一个环境，让每一个人有一个充满爱和温馨的家庭，让每一个人都可以从母爱那里能够享受到像属天那样的爱，真正的那种舍己的爱。所以让我们今天在这里，为着神为我们每一个人所预备的一位伟大的、无私的、一位终生都为我们付出的这样一位伟大的母亲，赞美感谢神。这题目呢跟母亲节好像关系不是太直接，但是这是我们按照顺序呢今天讲的这样一个题目。这个题目呢也是很难为这些孩子们的，因为说是今天青年人带敬拜，当时我就想啊，也糟糕了，今天这个主题呢可能不太适合于青年人。但是他们今天的歌曲讲的那个选的也很好，就是讲到说我们生活着和死，活着就是为了敬拜神，为了要服侍神。我不知道上一次我讲到距今天已经1个月的时间了，因为中间出去2周，然后回来之后建中讲道，所以很长时间没站在这里了。不知道有没有人记得上一次我们讲腓立比书那个第4个是什么题目来着？谢谢。糟糕，有1个人都不记得，我就下去了。我知道你们不好意思说，就是患难中的喜乐。我们讲到说，保罗当时在那一个逼迫患难中，他在罗马的监狱中，他仍然能够写出喜乐的书信，原因是因为保罗的一生，他什么情况下都不能失去喜乐，是因为他有一个崇高的目标，因为他一生为耶稣基督而活，他一生都是以兴旺福音作为他生命的唯一的目的。有这样一个崇高的目标的时候，他的喜乐就永远的伴随着他。今天呢，保罗继续给我们讲另外一个关键的奥秘，就是无论在什么情况下，我们都不失去喜乐。有人说，哎呀，是平常我可以不失去喜乐，但是到了生死关头了，要命了的时候了，那怎么还能不失去喜乐呢？今天圣经就要告诉我们，我们在要了命的那样的情况下，在生死关头，我们仍然可以不失去喜乐的秘诀，那就是建立起符合圣经的生死观，看透生死，明白生的意义，明白死的实质，和明白如何能够对待生死。所以这就是今天我们要来领受的神给我们的教导。今天的经文在继续腓立比书1章20节的下半节和一直到26节这几段经文，我们一起来读来。只要凡事放胆，无论是生是死，总叫基督在我身上照常显大。因我活着就是基督，我死了就有益处。我在肉身活着，我就不知道该挑选什么。我正在两难之间，情愿一世与基督同在，因为这是好的无比的。然而我在肉身活着，为你们更是要紧的。我既然这样深信，就知道人要住在世间，且与你们众人同住，叫你们在这信的道上又长进又喜乐，叫你们在基督耶稣里的欢乐，因我再到你们那里去，就越发加增。我们一起来祷告。哎，主啊，我们谢谢你，天父上帝，我们赞美感谢你。主啊，你赐给我们生命气息。虽然我们的肉身生命有界，但是我们在主里面的永生是无疆。神啊，求你教导我们，用你的话语
来提醒我们，让我们知道生的意义，让我们明白死的实质，让我们能够在生的时候，我们能够正确的对待生死的原则，帮助我们建立起合你心意的生死观。主啊，今天求你借着这段经文亲自向我们说话，求圣灵亲自感动我们，让我们真的是明白你自己的旨意。祷告祈求仰望奉救主耶稣的名，阿门。我们看到这段经文一开始，保罗就谈到无论是生是死，他在谈到了生和死的问题。生死的问题呢，保罗为什么谈到生死的问题？是因为保罗当时遇到那个情景。保罗当时不是随便说的，说好像在这儿为赋新词想说愁，他在这儿没事儿在叨咕这些好像挺严肃的话题。他真是面临着生死的考验的。他在那个时刻，在罗马的监狱里，他知道那个罗马政权是不能善罢甘休，不能叫他能够最后能够善终，一定是要判他死刑，一定是有威胁，很大的威胁在那里。但是现在还没有宣判，他也希望说，如果有可能的话，神还能让他出去，能够继续为神做工。所以他谈到了生和死的问题。保罗在世界上历经磨难，他把生死置之度外，所以他能够正确的面对生死，是因为他有正确的生死观。他说，无论是生是死，总要叫基督在我身上照常显大。这是那个当时翻译的时候用那半文半白的白话文翻译的。这句话啥意思？什么叫照常显大什么的？这个我一开始听的时候也不是太明白。其实如果你仔细思考这个话，虽然它好像是挺绕口的，但实际上真正的意思就是说，保罗的目的就是他一生他的唯一的目标就是要彰显耶稣基督的荣美，要彰显耶稣基督的美德，要显明耶稣基督的能力，要传播耶稣基督的救恩，这是他生的唯一的目的。那个其他的有些翻译，像英文翻译呢，大概是翻译成 exalted， 翻译成 magnify， 就是显出他那种荣耀、那种大的那种那种光辉来。所以保罗生的目的，他说我生是死，就是要让耶稣基督他那种美德在我的身上彰显出来。因此保罗他永远有喜乐，说腓立比书主题是喜乐，患难中的喜乐，这是他的一个主要主题。他有喜乐是因为他有一个正确的生死观，他的生死观是建立在对基督的信靠和忠心之上，所以他的一生就是为基督而活的。他或生或死，就是为了耶稣基督。所以下面就有了这句话。这句话呢也不太好明白。他说，因为我活着就是基督，我死了就有益处。这个时候我们把它当作名言，经常引用，或者祷告的时候经常使用。但是仔细思考一下，你活着你就是基督吗？你就是救世主吗？我活着，我现在是活着，你都站在这里了。那你问我你是救世主吗？我可能还不敢说我是不是？但保罗说这个说我活着就是基督，什么意思？然后说死了就好，死了就有益处，这什么意思啊？好像听上去挺突兀的这样一句话。因为这句话的翻译呢，我们可以稍微有一点解经，有一点那个释经方面的一些讨论。原文里边呢也是一句很绕口的话，希腊文里边呢几乎是跟这是直译，跟这是差不多的。它原文里边呢那个 moi 是我，然后有一个连词，有一个冠词，然后是生，然后是死，那就是相当于说我一个是生，一个是基督，那个 Chan 和 Christos 那是生和基督。他意思就是说什么我活基督，有人这么说话的吧？那他就这么说话，保罗就这么写的，我活基督，好像是吧？然后呢，我死了就有益处，后面的一个连词又一个冠词，然后这两个词就是死和益处这两个字。那等于说有人在那说我活基督，死益处，一看这人神经了，是说什么的也不太明白。但是保罗用一个言简意赅的方式，他讲的是一个很深刻的道理。所以后人翻译的时候就觉得很吃力，说这怎么翻译啊？所以有些人就直译，像这个和合本中文是直译的，就是从他那个词一个一个直译过来的。
所以他想直译像那个译成刚才像我说那样的，可能没人懂，所以就加了2个冠词，加两个那个介词。他说 for me to live is Christ and to die is gain。因为那个一处的原文有那个得着的意思，得着了，有更多的得着，所以这是American Standard Version 和 New International Version， 它是意译，它是直译的，直译就是说直接把这词搬过来，加2个冠词贴不让它成话。那后来有些人说呢，哎呀，这样理解还是费劲，那我们这个有点那个意译，加了一点引申解释。那像那个 NIV 的 Revised NIV 就说法就不一样了，他就加了一些说法，他说 Life finds all of its meaning in Christ， 说我在耶稣基督里发现我人生的所有的意义了。这句话他说这是这个意思，这是解释。然后呢，他说同时死亡也给我带来了益处，他加了解释。那 CEV 也是有解释，然后那简明翻译本解释的更多，说的几乎不是原话了。对我来说，我活着可以为基督工作，并且可以让人家从我身上看到基督的样式。这哪是原话呀？这实际上是解经，对不对？这不是翻译了，这些人是有他自己的解释在里面。所有的圣经经文，为什么现在说有些人说你们上了神院，这些人就是麻烦，好像你们明白似的，动不动这个版本那个版本，你那是那个唬谁呢？是不是？其实不是这个，我们是说，实际上圣经的翻译，只要你翻译，基本上都有一个翻译者的一个诠释在里面，和原文都稍微有一点距离。而有的时候呢，原文可能人家那个语境你比较在希腊文也好解释，你要直接翻译成中文呢，你就没法理解了，所以就必要有一些修饰。所以当然修饰到简明翻译本这样的简明译本这样的一个形式有点过分，但不管怎么说，我们比一比就可以更明白这句话的意思。这句话原文希腊文写的这句话的意思，我活着，基督死，宇宙，就知道它是什么意思。那真的就是我们看到保罗在这里说什么？保罗是在这里谈他的生死观的，谈他的生死观，谈生与死的问题，生与死的问题。这人大家不认识，我也不认识。这也是那个莎士比亚那个一个名剧《Hamlet》，那个王子曾经说过一句话：是生还是死是个问题。To be not to be is the question。这个好像流传很久的，特别有人一故作玩深沉的时候就说是生是死，这是一个问题，但是也不知道他对这个问题怎么样理解。但这样的一个问题是人间千古流传下来的一个严肃的话题，沉重的话题。当然，我今天说了，对这些年轻人来讲有点不 fair， 说这话有点太早。但是无论怎么样，这是我们生命中必须要面对一个问题。保罗对这个问题有他自己的理解，保罗在思考生的意义，保罗在思考死的实质，保罗在宣扬圣经中的生死观。所以今天我们理解保罗这一段经文的时候，我们就从这3个方面，我们来看一下保罗是怎么样来解释在他心目中的生死和怎么样对待生死。保罗要把他心中所说的话，从圣灵领受来的话，有关生死观的神的教导，要诉诸世人，要告诉后世。先看第一个方面，生的意义。我以前引用过这个叫做威斯敏的小教理问答，1647年。这里面它有一个关于我们信仰的一些最重要的问题的简单的问答的形式来表达。它第一个问题，那个小教理问答，第一个问题就是问人生的首要目的是什么，然后他就给你作答。人生的首要目的就是要荣耀上帝，并且以他为乐直到永远。人生的首要目的要荣耀神，以神为乐，这是我们人生的目的。说生的意义是跟神有关系的。为什么神给了我们生命的意义呢？是因为我们知道神造人的时候，他有一个美好的目的和美好的旨意。神造人有一个非常美好的目的和美好的旨意，他按照自己的形象造了人，然后呢，想让人和他一同享受他所创造的一切荣耀和美好，和人一起来享受。但是人背叛了他，上帝叫人别去吃那个树上的果子。其实好，
什么事儿都可以，就是你园中果子你随便吃，你乱跑可劲儿玩，怎么的都行。但是就是别吃那个树上的果子，好不好？人就说不好，不行，我非要吃，所以就犯罪了，就违背了神的旨意，就背叛了神。那我们可以说，这个神的美好目的被打破了，失望了吗？不是，其实神对于这样一个情景，就是赋予人自由意志了，然后人可能会违背他这种可能性或者这种结果，神早有预备，神早就知道。那就和这个父母似的，父母比如说生小孩的时候，医生有一个办法告诉你说，我可以叫你生出的孩子是一个小机器人儿，你叫他干什么干什么，从来不违背你的旨意，整天乖乖的跟着你跑，屁颠屁颠跟你后边，你叫他举手就举手，叫他转身就转身，好不好？有没有这样的父母说，哎，这孩子不错，我就要这样一个孩子吧？我看德安在那乐呢，他总不希望他的小儿子是那么样一个。那有人可能说，给你一个小孩子，这个孩子呢是非常聪明，甚至有些时候挺捣蛋、挺调皮，甚至有些时候有他自己的想法，你觉得怎么样？那父母说不行不行，哪能要这样的孩子啊？赶紧给我一个小乖乖小傻子吧？有吗？有这样父母吗？没有，所以神也不是这样，神要让我们有自由意志，是他美好的旨意。他让我们有自由意志之后，他同时也知道我们可能会违背他的旨意，与他为敌，背叛他，远离他。因为这种自由意志，我们管这叫滥用，这种滥用的结果叫罪。那么这种情况下，神没有措手不及，神早就做好了准备，因此就有了救赎的计划。这我们也是一直在强调的，是圣经里说的啥？是圣经里说上帝要救赎人类，上帝跟我们有关系，要救赎我们，因为我们背叛了他。怎么救赎呢？救赎的关键就是神因为爱的缘故，大爱到一定程度，他愿意自己来承担这个我们世人犯罪的代价。所以罪的惩罚他愿意自己来承担，就差下圣子耶稣基督来到世界上，成为人的样式，在十字架上替我们承受了刑罚。那个刑罚是我们应该承受的，是应该把我们这些罪人钉在十字架上，我们应该承受那个罪的惩罚。但是神替我们承受了之后，然后我们要做的唯一的一个态度就是，我们愿意悔改，愿意接受这位救主，愿意归向他。也就是说，我们愿意相信、接纳这位耶稣基督，这位救主。所以，因着信的缘故，我们就可以恢复和神和好的关系，成为神的儿女，恢复神儿女的名分。我们的一切罪，就因为耶稣基督在十字架上付出的代价，就都得到赦免了。所以，这是神的一个救赎的计划。这个计划呢，早就已经订立好了。所以圣经就是说，这个让我们这些信靠耶稣基督的人不致灭亡，反得永生。但是开始保罗写这篇书信的这个人，他反对这个想法，这种信仰，因为他原来是犹太人，他相信的是我要靠着我自己守那些律法613条律法，然后我要敬虔，这样我才能被神接纳。他是相信犹太人那个救赎。所以他迫害基督徒，他觉得这是离经叛道，所以当时长老说：“哎，咱们找人抓基督徒去，谁去？”他自告奋勇：“我去抓他们。”所以在抓基督徒的路上，正骑着大马，咣那个大马色路上去，突然间天上发出大的光辉，有响雷般的声音，然后耶稣基督亲自向他显现，向他说话，把他给震了。现在不是有一个词叫雷倒吗？那是真雷倒了，实实在在雷倒了，雷倒在地。然后眼睛也瞎了。耶稣基督亲自向他说话，叫他成为一个耶稣基督特别拣选的一位使徒。所以保罗以后走到哪里，不断的在宣扬这件事，说我是耶稣基督用特别的方法拣选的，我本来不配呀，我是一个罪魁呀，我抓基督徒放在监狱里啊，那个砸司提反的时候，大家砸，我在边上看热闹，守着那些衣裳，他是一个罪魁。但是耶稣基督就拣选了这样一位罪魁。耶稣基督拣选保罗时代意义是太大，怎么来评价都不过分，意义实在是太大了。首先，保罗是一位向外邦人传福音的一位使徒。如果没有保罗这样的一位，假设就光彼得、雅各他们几个的话，他们当时没有想着向外邦传福音。如果那样的话，基督信仰无论怎么好，可能也就局限在
大概中东那个地区是一些犹太人他们一个旁支儿，是犹太教的一个分支，一个小小的一个民间信仰而已。而正是因为有了保罗，所以让这个福音传到了我们世上所有的人，让我们在座的你我，让我们这些中国人、华人，让我们这些加拿大人、这些白人，我们这些人都有可能够得到这样的一个极大的恩典，得到福音。如果没有保罗呢？即使是说其他的人后来也醒悟了，保罗那个彼得也醒悟了，雅各也醒悟了，但是那个福音传播的速度会慢得多，我们得到的救赎可能会迟得多。所以这是神一个最美好的安排。神给了保罗生命特别的意义，所以保罗生命特别的意义就是为福音而蒙召，他以此为他的使命和他人生的方向、人生存在的目的，他除了完成福音的使命别无他求。所以他可以庄严地宣告，他说我活着基督，我活着就是为基督而活。就像今天我们唱歌是活着就是为基督而活，为了要服侍他，为了要敬拜他，这是他生的意义。弟兄姊妹们，人生是有意义的，人生在世界上绝对不是一个偶然。有的人说是偶然的错误，有的人说我爸我妈为什么生了我啊？这个学习这么难，这个工作这么难找，是真是犯个错误的是。其实不是，我们人生是有意义的，每一个人的生命都是在神的旨意中，在神的计划中。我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自己人生的意义？神造你，神造我，都有一个美好的计划。他要让我们活出一个荣耀神的生命。人生命的意义，刚才我们说那个威斯敏斯特小教理问答，就是说我们要荣耀神，以神为乐，这是我们人生的意义。他要让我们的人生能够为人类社会带来积极的正面的影响，就像现在在座的许多各位你们所做的那样，你们为人类社会做出的贡献，这是一个对社会有正面作用、有积极作用的一个正面的人生，有贡献的人生。同时，它又让我们注目于更高的目标、更高层次的生命的意义，那就是为基督而活。不光是看到世界上这些事情，像保罗说的“活着为基督”。其实，如果你只关注世界上这些得失、荣辱、得失、成败，什么潜心于各种各样的自己的私利，假设这些事情是我们人生的唯一目标的话，我可以肯定的说，可以保证的说，那个人生会很苦。最近我们在和弟兄姊妹交流的时候，我们也在谈到这样的事情，谈到国内一些亲人们，说是国内亲人活得真累呀，那是累，我很体谅他们。他们说，正是因为他们累，他们所以没有时间来考虑福音。那昨天我就跟姐妹说，我说不对，其实啊，正是因为他们累，他们活得太艰难，他们更需要福音，所以我们想想，就是看到，假如说把世上的利益看得过重的时候，那么世间的每一件事情给我们都是个刺激。比如别人发财了，对你是个刺激；别人得空难了，对你还是一个刺激。说那个会不会哪天自己也摊上？或者说那个孩子是高材生，然后那个虽然好像挺高兴，但是发现他性格越来越孤僻，也是个心里也要担心。那孩子呢不学无术，那更担心。但是不学无术呢，发现这挺阳光、挺健康的，这个不管，那还是担心。反正在人的生命中，如果是把眼光只注重在个人的利益上面，只注重在自己的荣辱得失上面，肯定是会不高兴。我不跟你们说嘛，我以前那个在某一个地方的时候，怕你们有认识的，我不说那是哪儿。那个老板呢，有一个老板，二老板，特别傲慢，对我特别不好。我跟他打招呼说：“哎。”他就过去了，是个女的，他就不理我，瞪眼不理我。那一天我心里那个堵啊，哎呦，我说怎么回事？这老太太吃错药了，怎么回事？我也没惹她呀。那老太太就那样，实际上，你说我是自找的，对不对？他瞪我一眼，他不理我就不理我们 ，so what， 对不对？神喜欢我，神已经接纳了我。所以我那时候不行，那是10几年前、15几年前，我真是觉得好像挺伤心的。但是你想想，要把那个看得很重的话，你要整天看人家脸色行事，那肯定活得不轻松。所以我们想到说，我们人是活在神的旨意里边，
我们的目的，神让我们的目的是说，让我们看到我们在生命中有更高层次的意义，那就是在神永恒的计划中，在神永恒的计划中，我们要扮演一个重要的角色。你们都要扮演一个更重要的角色，就是让神在我们生命的蓝图中写上那神来之笔，让我们的生命能够不仅仅是自我实现，不仅仅是自我突破，不仅仅是自我成长、自我满足，而是能够为他人带去祝福。我经常觉得这句话很好，为别人带去祝福。你们中间有很多人为别人带来祝福，你们很多人祝福了我，我觉得这是个很美好的生命，非常美好的生命。如果一个人真的是活着整天是想着自己，希望别人能够祝福自己，别人能够来恩待自己，从来不能帮助别人的话，那个生命实际上挺惨的。同时神又让我们说，让我们能够借着这样的一个人生，借着一个容神一人的生命，让神得荣耀，这才是人生更重要的意义，真正的意义，根本的意义。说到死的问题啊，华人是比较忌讳谈死的，但是死呢又是一个我们每个人都要面对、不能避免的一个问题。死亡是中华文化中是一个很禁忌的话题，一般都不谈死，特别是过年的时候，是不是？那个连带4个字儿人家都不要，一看那个谁车牌子说，那个514这牌子一般没人要，是不是？都不要，一碰到那之后是跟人家那个说，哎，能不能换一个，给我下一个行不行？人家都不理解，说这中国人这个 number， 这个对这个数字挺重视的。为什么对死有这样大的一个忌讳呢？是因为死亡对于我们来讲，那是在我们的习俗中是一个绝望的事情，是一个天人永隔，是一个非常非常让人感到丧气绝望的事情。我想起一个清明节的一个笑话，我也看到一个笑话，觉得挺有意思。说有一兄弟，有一先生，他清明节他要去上坟，他要去烧纸，他跟太太说，我们一块烧纸吧。太太说不去，你自个儿去吧，那你爹你妈你去烧。弟兄只好自己去了。这个先生，拎钱到那去，一边烧一边纳闷说，现在你说这个纸钱呢印的跟真钱都差不多了，这个现在弄的有点讲到烧啊烧的，念叨说爹妈取钱了吧，取了吧。正说呢，手机响了，太太打来了说，哎，你去烧纸，为什么那个桌子底下那纸钱没拿呀？啊？又没等回答呢，上面那电话又说了，那我昨天取那5万块钱搁桌子上哪儿去了？这个当时才知道说这主这个心里这个后悔，说原来烧的是真钱，当时真想说都一头撞到坟里面去，再跟父母再要回来。这就是我们的死文化，中华民族的死文化是一种是虚无的，是一种是非常非常荒谬的文化。但是呢，我们在看到我们的同胞、我们的亲人在烧钱的时候，烧的那个来劲儿，啊，烧的是一包劲儿，满天纸灰飞扬，环境里面乱七八糟。但是他们明知道你烧的那堆纸，你即使说你烧的是真钱，你把那5万块钱真烧，你亲人也是拿不到，也是白烧，也是没有用。但是他们把这种假的东西做的跟真的似的，真么真事儿在这做这种假的东西。而你跟他说，有一位爱你的天父上帝，这位创造主，你可以看到他创造的这样一切，这些证据。这位创造主呢是爱我们的，他要给我们恢复和好的关系。他派来的那位救世主是一位复活的主，这个复活在历史上有证据到一个程度，那些反对基督教的人都已经不在这个上面做文章，他们已经承认说这个复活是有这件事情，是历史事实。有这样一位主，他能够给我们带来永生，他自己都复活了。你是好不好考虑这个信仰？他们都觉得我接着谈，你脑子有病了，进水了，不跟你谈这个，我烧纸去了。他们绝对就拒绝这种真的东西。现在真的是很遗憾，想想都是很悲哀的现象。但是死是人生必然的结局，人生必然的归宿，死每天都会发生，实时的发生。我看了一下，就是世界上，那是2年前的资料，世界上每天有18万人死亡，18万人呢，意思说把整个那个 Kitchener 人都死差不多了。所以真的，一天就死一个 Kitchener， 就是一天。人生死亡是人面对的，必然要面对的问题。虽然这个问题沉重，但是我们可以看到，
那个尼泊尔地震那些人，那些僧人，他难道不在念佛求他自己长生吗？他也是求啊。但是地震那么多人死亡，虽然说5、6千人，什么说千，但是那个地方跟国内有些地方一样，那个数字是不太准确的，肯定人数比那个多。还有前几天我们听说过那个肯尼亚大学那些基督徒，100多位基督徒被那些回教伊斯兰国那些人进来之后，一顿乱枪就打死。问你《可兰经》哪章哪节是什么，你记不住，当一枪就打死。因为你不是穆斯林呐，他问你《可兰经》你不知道，那就打死，就那么凶。所以这倒也提醒我们，假设有一天那个人问我们说，那个约翰福音3章16节怎么说，你也不知道，然后人家说这个现在开始这个处理这个不是基督徒，那也挺麻烦啊。因为那个可兰经那帮人他知道的，那也是死了150多人。然后呢，法航的空难不是德航是吧？前一阵儿，后来闹明白就说，那一个副驾驶脑子有病，有抑郁症，有那个精神病，那竟然看不出来，让他还去驾飞机，他把那飞机开过去，开着玩，带着大家同归于尽。这些人，坐飞机人的也好，上大学的人也好，他们想到那一天是他们世上最后的一天吗？都没有想到。但是死亡就是随时在我们旁边，随时在发生。为什么人必须要有一死，免不了一死？是因为圣经告诉我们说，本来啊，在伊甸园里边，在一开始刚刚神创造人的时候，神的本意是人可以不死。那时候你看天也不下雨，那里边是一种湿润、雾气蒸腾、十分美好的一个地方。然后就2口子，也没有必要穿衣服，也不冷啊，所以他们2人也不用穿衣服，非常美好的一个地方。那接下去会发生什么，我们不知道。但是神的本意是说人是可以不死的，但是因为罪的缘故，所以人就开始有了有限的寿命，越来越短。远古的人，马土萨拉什么的都活960岁，现在你哪个萨拉也活不了那么多岁的嘛，96岁都不简单了都是。所以这个罪是我们的人生命有了疆界。圣经告诉我们说，因为世人都犯了罪，亏缺了神的荣耀，而这个罪的代价，罪的结局就是死亡，就是肉体的死亡。在死亡面前，你可以假装不在乎，你可以那个谈笑风生，或者你可以说脑袋掉了，碗大一个疤了，不管你怎么说，但是你没办法无动于衷，你都会非常严肃的、慎重的来面对，是因为人在生死这个问题上是我们人生过不去的一个大坎儿，所以人会思考。所以就产生了不同的生死观。比如我们国内，我就简单说2个就行。国内流行一种人死如灯灭，一种无神论的说法，人死如灯灭，死了之后什么都没有了。这种说法呢，他们觉得很好。可能我们中间以前也有些人也是这样认为的，我以前就是这样认为的。反正死了嘛，就是一切归于无有了，归于尘土，啥也不是了，就结束了，一了百了，一死百了。死了。那这种学说呢，带来的是一种什么样的一种心情呢？那就是末世心情，对不对？末世心理，因为人总是要死，或者很快要死。那么在没死之前怎么办？及时行乐呀，抓住一切机会，我要让自己的欲望得到满足，要让在世界上要享受的够。所以人们就会拼命的争夺利益，拼命的掠夺资源。为什么现在你说？好好的一座大山，把它掏空了之后，说子孙后代怎么办？那些人怎么说？哪管他死后洪水滔天，只要现在我把钱拿到手。所以这种心态是一种这个所谓的末世心态，那就是因为人有这种思想，认为我死了之后什么就都完蛋了，我什么都没有了，你们在活着，什么是好处都是你们的，凭什么呢？我把它给你造净，叫你啥也没有。所以这种思想跟这个生死观是有那个关系的。但是这种人呢，他在生的时候拼命的掠夺，拼命的捞取世上的好处，但是捞了一阵子之后，捞的满屋子是钱，满床底下是钱，结果又不太敢用，说那贪官似的，又不敢用，不敢花。最后呢，中纪委来了，敲门说我是中纪委，
然后那个最后什么也没得着，当然终究也没来。他最后呢，他也要死，留下一屋子钱，一汽车钱，好多大房子，然后都给别人。所以这些人也是很惨。还有一些人呢，等到老的时候弄了一身病，年轻的时候拼命的用命来换钱，最后老的时候又想拿钱来换命。所以就是这样的一种心理，就是因为我们没有一个正确的生死观。因为我们知道用钱来买健康是徒劳的，是当然你现在醒悟可以有些办法可以延缓，但是还是最后还是要留下一个很大的遗憾，对你剩下那些金钱不知道谁来享受，带着巨大的遗憾来离开这个世界。多数人有钱的人都是这样离开世界。还有儒家的那个思想，儒家的思想呢是不谈死的问题。孔子说：“未知生，焉知死？”他意思说，活着事儿还没弄明白呢，就先别谈那个死呢，死那事更复杂、更严肃。所以他先说，我们先把活的事儿弄明白了。所以儒家教导我们说，让我们在生的时候要好好的活，要今世，要注重于今世现世。在今世里边，我们要三立，是不是？这里面有那个大儒在这边的。要立德、立言、立功、立德、立言，三立。每个人都想青史留名。我最后虽然是人不在了，变成一抔黄土了，但是呢，我的东西还在那儿，我写下东西来了，后世能够传颂，这就是等于说我活着了，青史留名了。但青史留名的有几个人呢？不太多。多数的人虽然是留名了，留下的什么骂名、臭名，叫什么遗臭万年，这样的人也很多。所以青史留名是很难的。因此这些生死观，其他的我们就举这么两个例子，就是不是基督信仰的生死观解决不了人生的一个根本的问题，是因为他们没有对人生的归宿有一个明确的答案。那么基督信仰承认的是说，死亡不是人生的终结，所以今天我们谈这个不要紧。为什么说呢？这只不过就是一篇儿掀过去了，掀过一页去而已。死亡不是人生的终结，我们确信人的一生在神的手中，然后人的终结，死亡或者说离开世界上这个肉体，从这个肉身，离开世界，那是我们进入永恒的新的一个门路，一个大门，新的一页的开始。圣经教导我们，人肉体朽坏，人肉体会死亡。像圣经里说的是，我们的肉体和心肠一天天的在朽坏。我经常也唱歌，虽然我的肉体和我的心肠，但是唱的时候好像挺美滋，其实那挺伤心的。唱的时候，我肉体和心肠一天天的衰退，一天天的衰退。到快60岁的时候，你们就体会到了，60岁比我年纪长都体会到一天天的衰退。但是那个转折说，但是神是我的力量，直到永远。直到永远的意思是说，他给我们预备的永生，那是不是因为我肉体心肠衰退就能够失去的？当我们最后在神的为我们预备的那个永恒的天家里面，神赐给我们一个永远不能朽坏的新的身体，我们和他永远的同步，一起来享受天家的美好，那是我们的归宿。这是我们的信仰，基督信仰和一切其他的哲学宗教不同的地方。我们有一个明确的归宿，美好的归宿，那是一个说话一言九鼎的上帝，信实慈爱的上帝，他告诉我们的。我们因着神的应许，我们就有信心，我们就有平安，有喜乐。所以保罗才说了，死了还有更大的益处啊！我死了之后还能有 gain， 有得着，有得着。那假如说要是人死如灯灭，你得什么得呀？啥也得不着，得几个虫子而已。他说的这个是说，人在世上死了之后，我们的灵魂进入到神的国度，在那里还要有更大的得着。这个得着就是神给我们的奖赏，神给我们预备的一切天家的基业和美好。这些我可以跟大家说，诚实的跟大家说，是只有信靠耶稣基督的人，属于神的人，神的子民才能得到这个益处，这个 gain 才能得到。是只有在主基督里接受了耶稣基督的救恩，才能够有资格进入天家，得到天家永恒的益处。
这是圣经告诉我们一个事实，不是我在这里说故意要吓唬谁。这是圣经告诉我们的一个事实，所以我们很高兴的是在座的，我们不论是已经在主的耶稣基督的恩典里，还是你非常严肃的在寻求，或者已经基本进到了一脚踏进主的救恩里，我们都是有盼望的。当然说的死了之后的有点远，就是现在我们还活着的时候，我们也有益处。这个活着的益处就是因为我们知道我们人生的意义，所以人生在世就能够活出我们前面所说的那样一个容神益人的生命。这样人的一生越按神的心意而活，越是为主而活，像保罗说的那样为主而活，他在永恒天家里以后，他得到的益处就更大。不要觉得我说这个好像有点功利似的，说你们基督徒怎么这么功利呀？说你们在世上好好的活，容神益人，就是为了在神的天家里得益处吗？你如果这样问我，我就跟你说是，我真的是这样。那没有人说我不是，我找揍，我就是说我这么好好的活，就是为了以后得惩罚。有这样的人吗？第一，没有这样的人；第二，也没有这样的神。如果一个神说你怎么样好好的，你充满爱心，你帮助别人，你有怜悯情怀，你为这个世界净做好事儿，然后上帝到神的天国里边，上帝就故意折磨你，就故意冷遇你，有这种可能吗？因为这个神是信实慈爱又公义的神，这个公义的神就是要给那些活出荣耀的容神益人生命的人好处益处，这是公平的，这不是说我们功利不功利的原因，是因为神就是因为这样一位公义、公平和慈爱的神。人的生死观是我们生命人生观的一个重要的部分。对死的结局，我们如果是很有信心，我们对生也就有了更生的意义，有了更深刻的理解，对生命的真谛就有了更深刻的理解，我们就更加知道如何的生活，我们就会活得更加精彩，活得更加有意义。我们也知道最终的人生的终点，旅途的终点，在那里有一位慈爱的救主在那里等着我们，那是一个美好的家园。所以在这一路上，在人生这个旅途一路上面，无论遇到点什么风雨，无论遇到点什么坎坷，我们仍然会喜乐的前行。在生死之间，保罗说了这样一句话，他说我是两难呐，我在两难期间，说或生或死两难。什么叫两难呢？什么叫两难？就是哪个都觉得为难，或者换一个角度来说，哪个都觉得挺好。保罗实际上说两个都挺好，良好的处境。我们觉得两难，那么就叫活着好还是死了好啊？我们想想这个问题问的有点不太好，大家不太好理解。但是呢，保罗就是在说活了好还是死了好，他自己说我两难。但是对于世人来讲，有一句话叫做好死不如赖活着。我以前看过一个小说，一个叫余华的一位作家写的小说，那小说叫《活着》，有看过的吗？活着，电影也有，对，也有电影。那人活的，因为我比较理解那人，他差不多经历过那个时代，那人活的一点尊严也没有，那个日子一点意义也没有，一点盼望也没有，但人就是强死发火的活着，就是勉强的活着，苟且偷生，而且活的呢还故意活出好像还挺滋润的样子，实际上真的是很苦。但是人还是觉得活着好，因为生命只有一次，生命的意义，生命的这个对于每个人来讲太重要了，所以人无可奈何，没有选择，但是还是要坚持的活下去。但同时呢，又看到说有些人家财万贯，锦衣玉食，整天享受，但是活着他就活得不耐烦了。他说我干脆死了吧。这样的人有没有呢？还真挺多的。那些自杀的人不一定都是穷的没办法才活不下去了才自杀的，穷的没办法活不下去自杀的人不太多的，反而是他活的不知道怎么样活下去，什么都有，那样的人反而倒是
经常会自杀。我们经常举的一个例子就是那位柯达先生，柯达公司的创始人，经常听见有传道人提到他，说他曾经在他整个事业如日中天的时候，成为美国首富的时候，得有无数的财富的时候，他结束了自己的生命，留下了一句遗言，他说，在世上的这一切我已经都得到了，我还活着有什么意思呢？我不知道你们中间有没有人是世界上什么事情都得着了，最好没有，你们还有追求。所以这样有些人他活的本来是挺好的，我们觉得他应该活得比谁都好，但是他就是活得不耐烦。所以生和死这个问题，每个人的回答是不一样的，每个人的回答是不一样的。像刚才我们有弟兄姊妹说，可能各有各的说法，各有各的好处。当然有的时候实在是很难活下去。我想到以前听过一位大陆的老传道人，叫做谢伯善，他的见证。谢伯善，我们以前请过一位李木胜弟兄，大家还记得吗？就是那一次，李木胜弟兄、谢伯善弟兄、杨新飞姐妹，还有谁？他们被请到美国，有芝加哥福音大会，他们在里录了一个很美好的见证。谢伯善弟兄说，他当时被抓到监狱里去，就因为他坚持信仰，抓到监狱里去，给他那个用手铐一个叫做苏秦背剑。这名挺好听的，是不是？苏秦怎么背剑的？就把这个手铐，把这个手，这个肩周炎，再换一个啊，这个，这么给你铐上，铐一会儿难受不难受？不是铐一会儿，不是铐一天，不是铐2天，铐1个月的时间，不放开。他说他大小便就像牲口一样，就是反正就是也不能擦，就是吃饭就像牲口那样，就拿嘴就啃。他屈辱的活不下去，他觉得没办法活下去。人怎么能这样被人屈辱、被人羞辱？所以他说他想死，但是因为那样铐着，你想死都死不了。他后来给他换成这样铐的时候，他就去厨店，他把那小凳子什么放在便盆上，反正是多高，我忘记怎么做，刚好能够着那个电灯，他就去那个把电灯拔下来，去那个电灯里面去触电。这一触电呢，因为他这有个手铐，那个电从这个手铐短路了，没有进入他身体，啪一下掉地下来，摔在那里。摔在那里的时候，他就突然觉得是神有话语说：“孩子，我在这里，我在和你同在，你应该能坚持下去，因为你还有你自己的使命。”所以到后来他说：“那我就不死了，我豁出去，我这个都能过来了，我就忍下去。”圣经教导我们基督徒是不应该自杀的。我们确实有些时候觉得好像说死的比活着还好，是个解脱，但是神不叫我们自杀。保罗他也是在患难中，他说的两难，他的意思说，我死去我就和耶稣基督同在了，这是好的无比的。但是我肉身活着是为了你们，或者就是为了那些腓立比教会的信徒，为了其他教会的信徒。他一生有痛苦相伴，他的一生啊，真的是充满了痛苦。保罗的一生，但是他知道，他活着一日，他有责任，他就要尽到主耶稣基督交托给他的责任，因此他才说出是活着是肉身活着是要紧的，因为他是有使命感的。就是他说，在肉身活着为你们是更要紧的，是肉身活着的目的是为了他所爱的那些信徒，那些弟兄姊妹。所以他的目的很明确，他活着，他说我住在世间，目的就是为了造就信徒。我如果死去，我就是回到耶稣基督家中和主在一起，是好的无比的。但是因为我还有使命，我要住在你们众人中间，是活着的意思。然后和众人同住的方式，就是说和你们同住，是和众人同住。同时呢，他的目的就是要让基督徒在真道上扎根，有丰盛的生命，有又长进又喜乐的生命，这是保罗的目的。保罗有未尽的责任，所以他要活着。我想我们现在我们都还活着，我们都还活着，很好，活着很好。虽然我们知道与主同在也很好，但是现在神让我们活着，
神就在我们的身上都有美好的旨意。我们的生命是掌握在神的手中的，我们没有权利自己来结束，所以我们要遵循神的旨意，因为神跟我们有责任。我们的责任是什么？我们的责任是我们在家庭中有责任，在一个家庭中，你是丈夫，你是妻子，你是父亲、母亲还是儿女，我们都有自己要尽到的责任。做父母的要赡养，养育子女；做子女的要赡养父母。我们都有责任。神留我们在世界上，我们都有责任。所以今天是母亲节，可能昨天就开始。昨天我儿子、儿媳他们叫我们去，吃饭，然后向我们说母亲不是向我了，向我太太说母亲节快乐。我们感到很欣慰，所以这个心里美滋滋的。我知道大家在座的，你们有母亲的，你们可能已经都向母亲到了母亲节快乐的这样的问候，可能都做了。假设还有没做，还来得及，一会儿回去做。我们都有责任。我们在世界上，我们还有责任，我们是有社会责任。无论你是做哪方面工作的，你都有你本职工作的责任。你做教授就做一个好教授，好好的教书育人。你做那个程序员，就让这个程序真正的为世界这个世人带来方便，带来贡献。你做医生，你就来好好的来治病。所以我们每个人都有社会责任，我们要做好本职工作，积极的回馈社会。同时，我们还要尽到基督徒的责任，基督徒的义务。我们作为耶稣基督的门徒，我们有责任在一起为兴旺耶稣基督的福音而同心努力。我们有责任在一起，有义务在一起。我们一同来在神的话语中来追求长进，我们要一同来服侍神，来荣耀神。我们也有这样的责任。保罗说他是这样深信的，所以他与众人同住。他是要他的那些追随者，他那些腓立比教会的信徒，还有后来我们历世历代的信徒，所有读腓立比书的信徒，他让我们在所信的道，主耶稣基督的道上又长进又喜乐，并且呢，他有一个很大的一个心愿，他希望能够再到腓立比去，让他们的喜乐更加增加。这是保罗一个很美好的心愿。但是最后他没有实现，他没有去成，他很快的就被在罗马就被砍头了，被杀害了。但是他这样一个美好的心愿，这样一个情深意切的这样一个书信，都让我们感到非常的感动。当然，最后如果是神真的是到了我们要回到他家里面那个日子，我们也不要紧。我们知道回到神的家里与主同在，好得无比。因此，我们看到基督徒在面对死亡的时候，他们的整个的心态是不一样的。那些将要离世的人，他们可以平安的离去；那些悼念他们的人，可以平安的来悼念他们。我参加过，我也主办过葬礼，参加过好几次葬礼。我相信我们在座的有好多弟兄姐妹，你们也参加那个Betty 的那个 Beth 的葬礼。他前一段那个葬礼在这边举行的时候，我们教会有好多弟兄能参加。我们可以看到说，在那样一个时刻，大家没有那绝望的哀伤，我们有的是那些美好的庄严的圣诗，有的是神的话语的鼓励，还有我们这些亲人主内的弟兄姊妹在怀念、在思念亲人在世的时候那些美好温馨的那些经历、那些纪念。有时候有些人还说一些比较幽默的那样的一些事情，亲人在世幽默的事情，大家都会心一笑。你在那样的一种气氛中，你不会感到绝望，不像是国内那个葬礼是哭天抢地的，就是各种各样的一种表达。看到有没有盼望，真的是不一样，真的是不一样。因为我们在盼望中，我们对亲人的思念，因着对神话语的盼望，神赐给我们所盼望的这样的信靠，就在我们的心中升华成为感恩和赞美。圣经有一段话说：“往遭丧的家去，强如往淹落的家去，因为死是众人的结局，活人也必将这事放在身上，放在心上。
让我们把这件事放在心上。保罗他深知道生的意义，他也知道死的实质，所以他在生死之间能够挥洒自如，他能够正确的面对。他虽然没有去成腓立比，但是他是我们的一个楷模，他对待生死是一个非常有一个正确的生死观和正确的态度，这给我们留下了很好的榜样，让我们追随保罗的思路。我们今天就是从这段经文里，从保罗的对生死观的探讨里边，我们来领会到人的一生必然要面临死亡，生和死是一个人生的重大的问题。因为保罗明白生的意义，所以他整个的一生非常有光彩。他是为基督而活，活着就是基督，为基督而活。他也看清了死的实质，只不过是一个新的永恒的开始。所以他说，他离世与主同在是好的无比，在死了之后，有主的给他预备的更多的利益好处在等待他。同时他在生死之间，他能够既对回天家能坦然面对，又对在世神赋予他的责任能够赤手忠心。所以这就是保罗给我们做出的榜样。所以最后让我们一起来读出圣经的这一句话，这一段脍炙人口的话，这一段名言，有关生死观的名言。最后这一句话来，因为我活着就是基督，我死了就有益处。愿神的话语给大家带来祝福，一起来祷告。天父上帝，你是生命的主宰，你赐给人生命，你也保守我们的生命，你特别也赐给我们永生。我们谢谢你，因为你是我们活着的唯一的目的，你赐给我们生命丰富的意义。主啊，我们也谢谢你，谢谢恩主战胜了死亡，战胜了死亡，让我们看到我们所信的是一位有复活的大能的恩主。因此在我们在面对生和死这样的问题的时候，我们可以靠着主的恩典，我们知道我们是有盼望的。主啊，谢谢你，谢谢你教导我们圣经的生死观。我们愿意与保罗同声宣告，我活着就是基督，死了就有益处。赞美感恩祷告，奉救主耶稣的名，阿门。各位弟兄姊妹，让我们再次站立，来敬拜我们这位主。你流出宝血，洗净我污秽，将我的生命赎回。你为了我的罪，牺牲永不悔，显明你极大恩惠。我深深体会你爱的宝贵，献上自己永追随。我伤心或气馁，或生离或死别，愿刚强壮胆，永远不后退。哦，你爱永不变，从今直到永远，深深浇灌我心田。我天选我的双，青沧海里桑田，都不能叫我与你
上自己永追随。或伤心，或凄美，或生离，或死别，愿刚强壮胆，永远不后退。哦，你爱永不变，从今直到永远，深深浇灌我心田。或天旋，或地转，心沧海里桑田，都不能叫我与你爱隔绝。你爱永不变，从今直到永远，深深浇灌我心田。或天旋，或地转，心沧海里桑田，都不能叫我与你爱隔绝。祝你爱永不变。你爱永不变，从今直到永远，深深浇灌我心田。或天旋，或地转，心沧海里桑田，都不能叫我与你爱隔绝。今天为我们的奉献作为祷告。亲爱的主耶稣，当你在十字架上流血，献上自己生命的时候，你向我们显明了奉献的意义。亲爱的主耶稣，请你赐给我们一颗愿意奉献的心，让我们因着你的榜样学会奉献，也求你兴起更多的兄弟姐妹愿意出来奉献自己的时间和金钱，因为我们知道奉献是你赐给我们的恩典，通过奉献我们才能在灵命里边有真正的成长。亲爱的主耶稣，也请赐力量给我们这些出来奉献的和侍奉的兄弟姐妹们，请你赐给他们，使他们有来自你无尽的力量，为你自己的圣功奔跑，永不疲倦。以上祷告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门。大家请坐。好，下面是我们欢迎新朋友的时间。在这边有没有第一次来到我们中间的新的朋友？请你站起来介绍一下。好，谢谢。把那个在最后一位，请你站起来介绍一下，叫什么名字？从哪里来？好。我在国内是那个在上大学的时候就是跟着团契，然后认识了主，然后我父母也是从小就带我去教堂这样子。我是通过就是也是就是那个女孩啊，她跟我说这个教堂的历史。然后我叫优米，中文名字叫聂若涵。谢谢你，谢谢你，感谢主欢迎，把这个小姊妹带到我们中间，感谢主。在左手边还有没有？在这里还有没有第一次来到我们中间的朋友？那在右手边呢？右手边有没有第一次来到我们教会的朋友？看起来都是老朋友。下面有几个事项报告一下。今天是母亲节啊，就说愿神的赐福与天下所有的母亲同在。我们身在海外，不能经常回去看望我们的父母，所以大家在打电话的时候，经常打个电话问候父母，也请把福音，把我们最宝贵的福音
传给他们。我想现在就是说，请在座的母亲起立好吗？母亲不管已经是母亲或即将成为母亲的，请立下。好，谢谢大家。能不能请大家旁边的人跟他说“耶稣爱你，母亲节快乐”，好吗？大家问候一下。